文化的沟通而来的吴蒙柔，所以对
基克是完全不配他来当我们的古基所有人。帝君在生前也交代了一个遗言，说台北市文化局要征收吴朦胧，那战还没有打完，我们后辈的人也要承诺继续把这个战打下去，抗争到底。我都是在古基里面做导览的，文化局哦的动作是跟他说叫对方林立平写一个计划，什么维护书，现在他的动作就这样而已嘛，这不是他的重点。我是感觉说他用那个芝麻当令箭这样啦，对不对？你应该就是我们现在面临去有一个第330万里面古迹来的，文明路来的，待没有一个小时，一天里待没有一个小时。我底下空间跟这妈妈还有十几年，过去的生活跟这妈妈20多年，20多年较输一个，无你来的待没有一个小时，这妈安尼样过，搁要人赶出去，对不？你的你文好市长，你文化局你不是安尼嘛？对不？你爱提你的片片出来。我们文化局号称要用管理维护计划，要屋主提出这个管理维护计划，来让他能够好好的进入，一个对，好像对于这个古迹善家的管理跟维护。但是我们认为，这样子的投机客，包括他在过程当中一再的破迁，其实我们认为他根本就不够格来管理维护这个古迹。我们看到现在的这样的状况，就是我们把城市建设责任外包给建商，我们把古迹维护的责任外包给投机客，然后我们的文化局只能在事发之后，我们的政府只能在事发之后说他震怒，说他愿意来介入协调。但是我们要说，其实你事后的补救都不如你事前的预防。今天我们在这里其实是要跟大家说，管理维护计划根本就只是一个纸上谈兵的文字游戏。那我们认为，其实现在的屋主其实用一而再再而三的破迁文谋楼里面这个文化主体，其实已经造成了这个文谋楼古迹价值的损害。所以我们今天的诉求其实很简单，我们要的是政府应该要立即拿起公权力，你不要在事后再震怒，事后再追悔了，现在就应该要拿起你的责任把文谋楼征收。乌克因为它已经被指定成古迹，所以不会被拆，对，所以就算它被划入都更仍然不会被拆除。那但是我们认为说，其实你就算不会被拆，就算它是古迹，但是你划入都更其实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让土地可以开发，让投机客可以赚钱。所以我们认为，其实你不管划进去划出来都不会被拆，古迹都不会被影响，那你不如划出来，反而可以让它比较单纯，而不会受到就是而不会在都更里面有这么多的利益的交换。本来他买了古迹了以后，他在获利里面就是两条路，一个是容积移转，一个是参与都更，但是因为他现在没有买到台银的土地，所以他参与容积移转其实赚不了钱，因为他没有地可以。对，因为他没有地，容积移转的权利是附着在土地上的。那但是今天他参与都更，他就可以分地主权利价值的15%到20%，所以其实他真正赚钱的部分是参与都更，那他参与都更以后，就如我刚刚讲的，他可以分得地主的利益的15%到20%，那我们换算起来市价将近就是可以高达3000万。你在审议会上面的时候，经过各方的说明跟澄清之后，那本来是希望能够取得一个三赢的这个方向，但是后来呢，这个在后来的协调的过程当中，原则上我们会把这个活络的部分去划出更新代理范围外。那至于后续的整体规划设计，当然还是要配合古迹的部分来做整体的规划设计，所以方向上是划出更新代理范围外。